今天要来分享一间信义区的平价好吃餐酒馆。看到这2份意大利面，是不是也快要受不了啦？好了，进入正题。首先，茄汁奶油酥肥嫩鸡面，茄汁的酱非常入味，鸡胸肉嫩，而且分量很多，真的好好吃。再来，蒜香白酒蟹味海瓜子面，它口味吃起来很清爽，海瓜子新鲜又香甜，真的会让人一口接着一口。接下来，土地，简单来说就是提拉米苏啦。奶的香甜带上一点点苦味，加上浓醇的蛋糕体，真的好吃到要上天堂了啊！想知道这间在哪里吗？记得关注我，然后看文末资讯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